你又上哪儿骚了去了？我敢说今天要用车，给你发一天消息也不回我。我出去玩了，开车。开我车这么理直气壮啊？那你副驾驶坐哪老娘们儿？整全烟灰也不知道收拾收拾啊？不是你不把车给我了吗？又一根竹子。妈，你喝酒是忘事是怎么的呀？你口口声声说把车给我了。我你妈呀！我还把车给你，我那么稀罕。车给你能咋的？我房子都给你过户上。这 AI 合成的，你把车给我。不是，那给人堆还得往回要的。那我车我不开，我也要，我他妈就是狗懒子。你指迷了吧，我当然你要。我跟你说俩老，我真的不要了，那车真的。还行，好好珍惜我车啊。我知道啊。咋的？送回家。我不回家。不回家你干啥去啊？我要出去玩了。跟谁呀？刚认识的妹妹。妹妹说了，她就喜欢这个。我看你们脾气紧了，那你是不是该给我打个滴滴呀？那我咋回去？